亮哥提到了，不止稀土，两用物项的管制也要去注意，矿产的管制也要去注意。因为我非常赞同联合报的一个社评，他说已经不是在给日本去军事化了，是直接在给日本去工业化。虽然大家看到的是，可能你军用的，中国方面完全不提供，禁止出口，但是民用部分，就从钨矿上面，从民用企业、日本的这些企业来提说，我们报告提交上去了呀，审批一直下不来呀，因为中国现在。你要 know your customer， 你要知道你的最终用途用在哪里。那日本现在不是举国备战，所有的企业都在为军工复合体来努力吗？那就不好意思，你答不出来你最终的那个原料是用在了哪里，那中国一概不给审批。可能到现在从1月份嘛，1月份两用物项管制到现在7个月了，有非常多的日本企业爆雷。现在不断的，我觉得中国是制度化的、精细化的，在往黑名单当中加内容。至于日本该怎么样一个应对，或者是中国这一次的反制有什么样的一个特点，我们放在后面一段来讲。我们先把中国双向前进日本端讲了，我们先把这个黄岩岛这一边也跟大家来讲一下。这个是今天的一个重磅的消息。中国人民解放军南部战区有组织海空兵力，位于黄岩岛领海领空及周边海空域展开战备警巡。就回到我们刚刚可以把图带给大家看一下，回到我们刚刚提到的，日本方面非常担心，就是中国现在在琉球周边开始常态化巡航了，尤其是在护航科考船，所以日媒就说这个是罕见在行使管辖权了。应对的就是我提到的，来下一张图带给大家，南部战区对于黄岩岛的常态化战备警巡。同时有一个画面很有意思，大家可以去看看这个视频哦。其中有一个飞行员就问二号，第一次飞这么远，有什么样的一个感觉？飞行员廖晓东就说了，有点兴奋，也有一点紧张。所以飞行员柴进就直接回应他，在自家院子里转，你紧张个啥？因为中国从去年开始已经行使了对于黄岩岛的行政管辖权。在上一周，中国黄岩岛是发现了珊瑚礁蓝洞是这个非常罕见的，除了具备生态和科研价值之外呢，参照世界各地的经验，提到了具有开发生态旅游的潜力。所以下一张图可以带给大家回到去年9月份，中国是在南海行使行政管理权，进入到了一个新的阶段。国务院同意新建黄岩岛国家级自然保护区，主送单位就是自然资源部。你想设立国家保护区，当然是依法开展科学考察、生态监测、环境教育活动。条件成熟的话呢，你看这次蓝洞也发现了，会不会在严格的监管之下进行生态旅游？大家可能当时想也没想到，黄岩岛会以这样一个方式给中国的主权钉上一颗钉子。来，亮哥帮我们来看一下，如果作为一个对照组的话，在琉球、台岛以东，解放军海警护航科考船，而且是常态化的行使管辖权了。日本现在很担心啊，结合黄岩岛的案例，亮哥怎么看？这艘科考船其实也不小啊，就是向阳22啊，它是3000吨的科考船，坦白讲也蛮大的啊。那周边有海警船在做护航，中国的海警船是武装的，它有装机关枪，所以我讲白了，日本海上保安厅啊，也束手无策了，你能怎样？日本的这个保安厅的船啊，大概都只能够喷水了。你真的要做这个，我刚才已经讲了嘛，就你的吨位，1000吨级的船，中国超过200艘，日本只有80艘，那真的到6000吨以上的吨位，日本还没有了。中国大陆有8000吨的，有10000吨的，有12000吨的。简单讲叫做中国未雨绸缪啦，他早先就把那个军舰改装成海警船，日本没有做这个动作嘛，不然日本的造船能力是没有问题的，他就落在这个时间差啊。
日本那个万吨级别以上的，要2029才能够到位。那菲律宾更没有能力了。这个黄岩岛日本也不会过来了，这个是属于菲律宾的，跟中国的那个争议海域啊。其实中国大陆这样算很客气的，就是没有直接填海造陆啊。他如果直接填海造陆啊，我跟你讲啊，美国就紧张了，因为填海造陆，黄岩岛就有可能有军事基地嘛。这个美国会蛮紧张的，因为黄岩岛它是一个非常大的岛，它如果周边都填海，这个岛相当的大，它距离马尼拉湾就正面面对，所以美国未来即便在马尼拉湾有海军基地啊，就直接被面对了。所以美国实际上在2016年呢，还把黄岩岛的填海造陆当做红线了。不过那个是2016年，现在已经10年以后了。10年以后，中国大陆不管是军舰的能力了，空军的能力了，如果中国硬要填海造陆啊，我觉得美国也挡不住了。因为理论上，中国大陆可以用军舰把那个黄岩岛包在里面呢，然后它就是可以在里面做填海造陆的动作。没办法，你不过中国大陆不想一步走到那里了，所以他还是用，就是去年嘛，就是生态保护区这样的一个概念，那逐渐对黄岩岛做必要的这个海上的探勘嘛，对，做海下环境的调查嘛，所以科考船当然要过来啊。科考船就是要对海下物种、水文环境的探勘要制定参数嘛，当然是这样啊。不过我跟你讲啊，这种参数一旦确立啊，不止生态保育区会浮上台面了，我认为潜水艇恐怕也过来了。当然啊，你肯定要为地下的地形什么的水文资料，你一定要做防护嘛。那基本上从巴士海峡，那经过黄岩岛到台湾的东部海域啊，这些地方本来都是美国的核潜艇的活动区域了，所以等于是中美的核潜艇啊，恐怕以后要常常见面了。那当然就是中国大陆当然就会收集参数嘛，就美国的核潜艇的动向嘛，那就会制造，作为那个开始制作海图了，你知道吧？那这个是什么意义啊？其实日本跟美国都知道了，防范于未然嘛。我讲白了，如果美国核潜艇的动线都被中国事先知道，那第一岛链这个战争根本没有办法打了，因为美国的筹码就是他有核潜艇嘛，那他的核潜艇2害2级的，是可以发射核弹的，所以它有威慑的作用。那如果你的动向都被人家知道了，那连那个2害2级的核潜艇在海下的活动都会被威胁啊。所以我跟你讲啊，这个第一岛链的战争，美国介入的几率就更低了啦，就是这样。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在布长线嘛。中国大陆绝对不是只看1、2步了，因为历来他都是这样干的，就是你看那个黄岩岛就是这样嘛，就是先是船的对峙，对，然后慢慢的灰色地带，我海警船、科考船就进来了，然后就宣布生态保育区，然后潜艇就进来了嘛，就这样啊。我觉得这个有2个 case 可以参考了，一个就是黄岩岛，一个是钓鱼岛，这2个情况中国大陆都是用一样的招，所以我认为啊，
未来对巴士海峡周边海域，还有台湾东部的海域，中国大陆也会用同样的模式了，就是科考船、海警船、公务船、水下的潜舰或无人潜艇都会开始进来，然后逐渐的就摸清楚这一带的航线的状况，那知道军舰、海警船、货轮的活动状况。因为上次中国海警船已经试过了嘛，他要求路过要开向台湾的货轮啊，要向中国的海警船报备。点验了100多艘吧，100多艘，198。我跟你讲，三妹啊，中国大陆早就针对台湾海峡、东部海域等等路过台湾的货轮啊，中国大陆早就建立资料库了啦。因为大部分的船都是固定的，就是比如说你去波斯湾运油啊，你去运货品啊，那来往的船都是固定的了。是，那这样大部分都是国际轮啊。那中国大陆未来会不会逐步来落实这个海上的管辖权呢？执法嘛，就是。我们现在不知道。从管辖到执法，因为不仅这次是海警出动了，连交通部也出动了。我们看到的点巡船的，除了有海警之外，交通部下来就是自然资源部看到的科考船去了，一系列都是这样联动的。因为上面我跟你讲，中国大陆是可以说，我怀疑你货轮上有违禁品，是，比如说你载的芬太尼，我要上船检查，这个按照中国海警法的规定，它可以执法巡查。那你认为过往的货轮敢不停吗？可是如果中国大陆真的做这个动作，那台湾的交通部怎么办呢？因为依法拦检的管辖权本来是台湾的交通部在执法，那现在交通部加上海巡署了，那现在中国大陆协助执法，连日本都没办法了，台湾没有办法，这个没有办法，所以我觉得要看中国大陆这个所谓的依法巡查，他要走多快了，不然理论上他都做得到，而且在日本做出万吨级别的海上保安的护卫舰之前呢，中国大陆是一面倒的优势了，这个优势至少到2028年，目前就是这样。其实台湾跟日本都知道了，所以你看台湾啊，那天有国安会召集各部会，针对中国大陆海警船、科考船的进场，要如何因应，结果竟然是桌上演练了。你桌上演练有屁用？其实他就知道，这个没有办法实地演练了，怎么演练呢？只能纸上谈兵一下，你不然怎么样？你跟大陆海警船对杠，就是对方的船比你大只嘛，这个很现实嘛，所以我觉得台湾也无可奈何了，目前的状况。不过大家做两岸对比我来说一下，其实有很多朋友们问三妹这次回国，因为跟沈一老师还有历史哥，不是我们有去参加甘肃公祭伏羲大典嘛？我稍微把这个事情跟大家讲一下。首先我要讲到的是国台办最近非常刚他直接回应，因为老说搞统战，国台办直接在上周就很刚的回应了，说要弄清楚统战的含义是什么，团结。大团结、大联合是统一战线永恒的主题，希望广大台胞勿受愚弄，
蛊惑。一段时间来呢，民进党当局陷入一套偏执的叙事，就是但凡两岸交流啊，什么大陆的一些措施啊，文教经贸的往来，一律都扣上统战的帽子。我包括去看了一下国台办提到的，尤其日本侵华战争全面爆发之后，抗日民族统一战线正式形成，为取得抗日战争的伟大胜利做出了伟大的贡献。所以记住，抗战不要给这个统战不要给它污名化。尤其这次的攻击伏羲大典啊，我看历史哥在自己的节目里呢，也有跟这个中国国民党主席郑丽文有聊到，其实这一次我们也看到了，有台湾各界的很多人士其实都来参加，还通过各种渠道都有关注到了。可以把下面一张大家的这个伏羲大典的盛况带给大家看一下。你想当天下着雨，台湾很多的宗亲代表团、文化界人士、青年学生一起都在雨中行礼如仪，那一刻真的是没有任何的杂音，只有共同的人文始祖前。伏羲大典我觉得就是以文促统非常正面的案例，乃至我走了之后有不断的有很多人跟我讲什么拢台一家亲，携手向未来，拢圆聚宾朋，两岸同心同行，还特别欢迎台湾同胞，特别是年轻人能够去甘肃旅游，感受历史文化。这个是我最大的一些感受啊！我不知道沈一老师，因为当时老师嗓子不太舒服，也没有跟老师聊过这一段。结合国台办很刚的直接讲，把统战就讲开了，不要污名化。我请沈一老师谈一下。所谓的统战不要污名化的意思是什么？我们先得了解清楚。就是说大陆在统战你哦，对啊，我就是在统战你啊，我就是在统战你，对啊，为什么？我希望你加入到统一战线当中来，然后共同推动实现国家统一啊，没错啊，这就是统战啊，对啊，统战是件好事，统战怎么了？站在大陆我们不搞统战还干嘛？支持分裂吗？这不莫名其妙吗？这是第一。第二，我们的心态就是岛内那边有个叫民进党说啊，你在搞统战，我说啊，我们没有，干嘛呀？干嘛呀？搞台独的说你在统战，对啊，我是在统战，我统战反台独啊，我统战中国的统一啊，我构建一个反台独的统一战线啊，就这么回事儿。国台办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国台办讲得很清楚，统战的起点是什么？抗日民族统一战线。日本人侵略了中国人，不管什么党派，不管什么民族身份，不管什么认同，不管以前有多少矛盾，大家团结起来一致对外，构建的那个东西叫做统一战线。现在两岸都认为只有一个中国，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那好，有一部分人说台湾不是中国的，台湾是一个独立的国家，要搞台独怎么办？大家联合起来反他。对啊，我们就是在搞统战，咋了？这不很正常吗？所谓不要被统战的统战不能被污名化，本质上我们就大大方方承认就是做统战工作嘛，就是做两岸统一工作嘛，就这么回事儿。对啊，然后呢，然后支持统一的有饭吃，有钱赚，有好果子拿，反对的没有，对不对？然后那我又到推荐时刻，一个湖畔看局，还有一个正当时，最近又出文章了。那个正当时今天就在我们做节目的时候，出了一篇最新的文章，讲什么？叫谈谈缓统与速统。谈谈缓统与速统，就是讲维持现状的问题。最后看结论叫什么？对台湾民众来说，现在最重要的不是继续沉浸在永远维持现状的自我想象中，而是看清趋势，看清现实，看清窗口。不要把大陆今天释放的统一善意简单理解为普通意义上的统战喊话，更不要以为这只是政治宣传，随便一听就算了。历史走到今天，很多信号都已经不是象征性的，而是方向性的。知道什么意思？就指出未来前行的方向。不都在猜北京要想干什么吗？信号已经出来了，就不要看地摊文学，被民进党那帮骗子牵着鼻子走了。很多表达也不是情绪性的，而是战略性的。说到底，缓统不能变成拒统，
和平不能建立在无限期分裂的幻想之上，统一不是遥远未来，而是已经进入现实倒计时的历史必答题。谁看清这一点，谁就有可能为两岸争取到最低成本、最小代价的统一路径。谁继续沉迷拖延，谁最后就可能错过最好的机会之窗。摊牌了，知道吧？这话已经说到摊牌的份上了，信或者不信，自己看着办。统战就是统战，构建反台独的统一战线，构建推进中国统一的统一战线，这就是统战啊！对啊，这是正确的，站在民族的大义上，理解不理解，接受不接受，这都是现实。你在那儿可以继续讨论啊，你也可以继续纠结，你也可以继续争论说一些有的没有的，都算时间的啊。这个表没有暂停啊，这个表没有停，说咔不计时，你给我额外的无限长时间，让我在无限长的时间里面，你写修仙小说呢，另外开辟一个时空空间，然后出来以后时间再继续计算是吧？不好意思，没有无限期拖延这个选项，清楚啊？就这么回事啊！你不愿意，你不想想也没事儿，那就说明什么？这个时间我就当白给你了，就浪费了，然后后面该干嘛干嘛。所以这句话我没有记错的话，像正当时这种类型的账号上，我第一次看到，叫做谁看清这一点，谁就有可能为两岸争取到最低成本、最小代价的统一路径，谁继续沉迷拖延，谁最后就可能错过最好的机会之窗。这个谁和谁欢迎对号入座。欢迎对号入座。我收到了很多朋友跟我讲说，亮哥周四的节目就批了一些，包括蓝营的说维持现状的，问他们那些喊维持现状的是什么样的现状？是马英九时代的现状，还是蔡英文时代的现状，还是莱尔时代的现状？这个问题就不能，老师你发现没有，就深问下去就所谓的现状就很简单，从马英九到蔡英文到莱尔校长，大陆就这边过去了，就直接进了呀，就开始过来了呀，对吧啦？然后你说啊 ，stop， 我要再回去，你想多了。老师刚刚说的那个湖畔看局，他最新有一个文章，我可以建议大家去看一下。因为我是突然看到他的推送，说中国台湾中研院抛出了82%愿意为国而战的民调，我就想说这个怎么跟我之前看到的民调不太一样，所以我点进去看了一下，发现他说了，就是把这个文章写出来之后呢，还接受了联合早报的采访，就是这个台湾中研院。提到了82%的民众愿意为国而战，明显高于韩国的70%和29%的日本。哇，你想他这样一类比，你就觉得哇，台湾为了自由，为了自己而战。所以这个学者叫潘星星，他指出，台湾抗敌意志高，可能源自于对大陆主权威胁的高度感知。民进党支持者抗敌意愿近90%，政党认同已经影响了所谓的国防态度的关键因素。第四个，他提到了年龄跟性别是稳定影响的变量，就是说抗敌意志是随着年龄的增长来下降的，男性是普遍高出于女性的。所以我看到湖畔看局回到上一张图，他也解了一下这些数字带给我的一些疑惑。他提到为什么是82%。因为他说他的这个问答很有意思，因为之前我们是看到的问答是，比如说志愿役的边线比，民众是否愿意自己的家人上战场等等的数据，这一次直接问你愿不愿意为台湾而战，他就说这个东西很明显就是一种宣传叙事。第二个，他就提到了目前台湾在干嘛，举行防务会议，举行拼期推演，举行这些和民调发布的时间就联系起来了，所以带给大家一种哇哦，台湾全民愿战的一种形象，所以算是解答了一种疑惑吧。这不是民调，这是宣传了。
民调是什么啊？我没有记错的话，有人跟我这样说过一句话：你想证明什么观点，台湾都有民调可以给你测出来。哦，所以你要数据我给你，你要数据我给你，为什么？早就已经高度技术化了。OK， 早就已经高度技术化。至于中研院，当年那谁临门一脚的，之前那个谁什么李远哲是中研院的不啦？哦，你说那个造核弹那个啊？不是啊，就是那个，就给陈水扁最后背书的，那个最后踢一脚的是中研院的不啦？从李登辉开始，中研院就是服务于台独的一个工具，御用的，对不啦？所以现在他像模像样的要出来做这些东西了呀。就像亮哥跟我讲的那个事情，昨天做那个节目的时候，他讲那个事情。那这样赖清德不是很出息嘛？莱尔校长要做无人机了，对不啦？啊，对。然后你听说什么20几万架无人机？我想1年20几万架无人机好像也不算什么东西吧。结果亮哥在告诉我说，5年20几万架无人机，5年20几万架无人机，他就有信心跟大陆抗衡。所以。胡汉看局这些账号，有的时候他可能还需要那个，就直白的讲，现在台湾岛内纯粹就是个笑话，你知道吗？就是个巨大的笑话。这个笑话到什么程度？就是我说的再直白一点，根据我对于台湾的观察，这个谈不上研究，只是纯粹的观察，就是看电视节目的。台湾岛内曾经有过一批非常纯粹的把这个台独当事业来搞，认认真真在那搞台独的那个人，然后这个人当中最典型的，我在屏幕上面看到的最具象征意义的，有个叫姚文佳的，好像是南社的头子。然后他的这个梦什么时候崩了？陈水扁时期，他们姚文佳当时搞过一个叫什么手牵手什么守护台湾大游行什么东西，后来发现那个大游行的第2天，陈水扁把他们家10亿新台币的现金从官邸移到了银行的保险库。他说他们搞这个东西就是为了对冲红衫军，他们担心红衫军不要有一天突破了官邸，然后发现10亿新台币现金烟脚面。然后说到这个时候，姚文佳拍着自己的胸口说：“我觉得我是个傻逼。”然后在那个时候，他就说，台湾现在衍生出了一种新的台独，叫商业台独，就是没胆子搞台独，但是有胆子通过台独的名义去搞钱，而且胆子很大。今天的莱尔校长王定宇，他身边围着那批沈伯洋、高嘉瑜那些人，还有那个在少康战情室里面那个瞪着一双死鱼眼，特别喜欢打断别人，然后喜欢睁着眼睛说瞎话，我名字叫不出来那个女的，就这几个就是这种就是非常标准的，叫什么？就根本没胆子搞台独，但是用台独的方式去搞钱，去搞选票，去搞个人的政治声望，去睁着眼睛说瞎话，这个胆子是一个比一个大。有他们在，不要说92%，100%的数据都算得出来啊。这有什么了不起？不就是个数据吗？你要什么数据，写给他。老师，你知道那个 Vanny3320 说82%，除了未成年和 ICU， 是不是就100%了呀？不就是吗？就说了嘛，这你台湾一共多少人口嘛？你这个多少个 percent 什么意思？就是全台湾有82%的人愿意去占，但是那很简单呀，做一个交叉验证就可以了呀，延长这个服役时间，改志愿为义务兵役制这些东西，你为什么有争议啦？唱高调谁不会啦？说好听话谁不会？篡改数据谁不会？事实先拿出来呀！所以这些东西就像湖畔看局他们这几个号也挺这个运营的真的是很辛苦的，那认真的分析这些东西。那岛内这个东西呢，就是这是我另外一点我觉得很有意思，岛内民众相信这些民调数据啊，这些民调数据是给谁看的？
这些民调数据很有可能是忽悠给美国人看的，或者是忽悠他们自己的，根本就没人相信的东西。或者要么他们觉得可以用这种数据忽悠给那些在大陆这儿也没市场的，大陆没人相信的呀。在看我们节目的人有说，莱尔校长的儿子回去当兵了，我就相信这82%的数据。他当兵了，就说句不好听的，帅化名将军曾经说过一句话，如果哪天你调出来的数据证明台湾岛内100%都是台独，你觉得对台湾是件好事吗？对大陆来说那行了，我们方案有了，开始执行吧。刚好，一切刚好，结束了呀。各位，这种民调数据在最极端的意义上，你记住，就像什么？就像19年香港黄暴。香港黄暴你搞到顶格，你最成功能干到什么？你把特区政府干掉了，干掉了以后呢，驻港解放军说满足出动条件，我过来平盘。游戏结束。告诉大家一个暴露年龄的梗，当年陈水扁刚刚选上去的时候，大家非常担心他选上去之后在台独上搞事儿，但是在网上出现了个什么，就是今天陈水扁宣布台湾独立，明天中国实现统一，台湾解放。所以陈水扁曾经说过一句实话，我记得亮哥也曾经经常反复引用陈水扁的这句实话，台独他是做不到的，他是不可能实现的。今天莱尔校长和台湾岛内的那些支持的生态，从某种意义上来讲是倒退的。什么叫倒退？就是他连陈水扁那种承认台独是不可能实现的这种话，这种现实都不敢承认，反而还要中研院去搞一个所谓的抵抗意志。就这点来说，整个台湾的发展在这方面他的认知是倒退的。而这种倒退和台湾岛内民进党他搞的这套畸形的政治生态是密切相关的，反制是有降智效果的。反制是这样，好，我看了一下，其实大家对于这个数字，为什么我今天会准备这一条？因为我觉得这个数字实在太不真实了，甚至在某音上，这个已经有80.2万次的这个播放了，才4个小时，你就知道大家完全被这个数字吓一跳，到底是怎么回事？所以建议大家都可以去看一下这些公众号，真的是有助于在纷繁复杂的世界跟数字当中，有助于大家理清真相。但是更重要的是要看审议观察哦，看看我们的解读才知道。当然，我再感谢一下大家的支持哦，谢谢发仔哦，谢谢你加入谢谢你的支持，谢谢许汉加入到我们的见面会，谢谢佳佳的支持。上次直播的时候，老师提到，当年山本56在制定对美作战的时候，认为只要给美国制造足够的伤害，美国就会反过来尊敬日本这个对手。结果偷袭珍珠港只造成美国人的愤恨，要在冲突中获得美国的尊敬是可行的，但前提是这场冲突是美国先挑起的，然后你把他胖揍一顿，他才会反过来尊敬你。真正做到一点的，不是太平洋上的联合舰队，而是朝鲜半岛上的志愿军。去年大陆跟美国的关税战也是如此。跟美国这样的国家进行战略博弈，所有的博弈都是战略马拉松。这种战略马拉松取决于双方意志、综合实力、利益各方面的，还有实力和能力的总体较量。就像这位网友说的那样，就是目前在历史上有能力，不对，也不能这样说了，这个你现在又多了一个能够让美国至少在短期里面承认那个的，至少多了个伊朗吧，对吧？伊朗又开始炸美军基地了，人家有丙午条约，对吧？所以美国的实力也在显著的相对衰退，这点是没有什么疑问的。好，谢谢 Winston Rubio。他说，老师好，三妹好。彭程杰森最近一期揭秘乌克兰台湾省无人机合作的视频做得非常好，其中的内容有非常高的参考价值。好，感谢您的推荐哦。
乌克兰台湾无人机，最近这个新闻确实闹蛮大的啊。他说欧洲像一个没有帝皇的帝国，被制度彻底僵化的高龄主义会所统治，自上而下充斥着令人窒息的官僚化和无尽的内耗，而这些高龄主每个都认为自己才是帝国的真正守护者。讽刺的是，高龄主的议会大厅本身就是亚空间投射力量的最大舞台。基本上就是这样吧，像泰拉帝国晚期那帮贵族议会把持的这样一种状态，其实你其实是说反了，那套东西就是根据历史上欧洲的那种贵族议会的制度所折射出来的议会的这种大贵族所谓的高阶领主和这个国王之间的关系去构建的这个帝皇和泰拉帝国的这样一个结构嘛，所以出现高度的相似性也不是一件令人很奇怪的事，挺正常的。是。好，当然今天感谢老师啦，老师辛苦啦，我们就下一期审议观察再见喽，谢谢老师，老师再见，拜拜。